就这个，虎子，我录了。他真的主要，但是他昨天真的啥那个感多。我看，不是，我看一下，苏醒打胡，路虎打胡，王铮亮打胡，路虎打胡2。这是谁啊？你是什么音色都有，你知道吗？是吗？对，就你正常的，包括这样哈的，还有那个之前在蘑菇你，就跟你唱歌一样，其实你什么音色都能做出来。这天如果还在一起睡的话，我决定搜集你不同的呼噜声。今天要不就拍我们睡觉睡一天，可以吧？可以啊。我们今天有个想法，说，我不敢说，大哥。大哥说，大哥说，兄弟来了，兄弟来了。先套近乎，兄弟来了。昨天还想给人家一拳。我想揍你。我们今天先找个地方好好洗个澡，行不行？行吗？可以。然后洗完澡，我们去按个摩，行吗？行。好不好？哦，今天怎么答应这么爽快？因为昨天都给人涨工资了。啊？然后呢？然后就没有然后了。这就是今天我们的行程。那你们有钱吗？现在我们身上现在一共是302块钱，连住的地方钱不够。象山有一个传说，前两天给你们提了一嘴，捕鱼是吧？哦。 1月14号晚上8点，宁波象山一网捕获1吨多的野生大黄鱼。当晚，这一船渔获物最终以957万元的总价，957万元的高价，共售出957万元高价。可以搞一下，可以。那还是得搞一下的，是吧？大鱼，可以啊，可以。那得去感受一下呀。就没有钱了嘛，然后我们试着去捕个鱼啊。我们有申哥，我们有申哥。现在给你们一网的机会，但是这一网呢也不能免费去，对吧？你们也没有船，也没有网。哦，就等于这是一个投个币，看他能不能是吧？这个网打上来多少是我们的造化是吧？那看运气嘛。看运气这个事儿，我们6个都不怎么样，说实话。虽然有好运气，可能曾经都用完了。我们看天气好不好？如果天气这么大的雨，我们就算了吧。有一个常识的，打鱼就是只要下雨，那个鱼是不上网的。我就真的很感慨啊！昨天晚上一帮人慷慨激昂的唱水手，今天怂的一个一个。忘记了我们船上的什么？他说风雨中这点痛算什么？还唱哭了你？去，风雨都去，好，交钱，多少钱？多少钱？我给你打个折，你看你太穷了，1000。可以。好，我身上还是302，加上今天的车跟这个抵消出来，随便捞点，咱们今天晚上住的地方就搞定了。那我们如果捞到很多鱼怎么办？960万，我们马上就回去了。我们如果要捞上来960万，咱们直接启动下一季好不好？我们直接启动下一季。每一季都去捕鱼是吗？我们就在这捕鱼吧，就别干别的了。我就把我的那个短视频改成老渔夫的日常。要搞吗？走呗。走。欠我600。我们都有900多万了，600多就不要说了。走吧，哎呀，别算了，无所谓。